人间天道蓬莱间，因子中将把立下开国功，因子身忠孝节义皆足应。哎呀，心软啦！哦，美人真漂醉了。太太永远忠心。哎呀，这可怎么好呢？你风流与清光。哦，看看去。八儿爷啊，叩见太太。今日天气好，太太今月赏花来了。我吴太太。先生，哎，那个美艳像林姑娘的，就是静雯。是静雯。这个老样子，叫人看了不人言。太太，请问她是比别人长得好看些？人生的好看，心里就不安稳。太太，请问她是比别人聪明些？我看的是人品。平日宝玉对他亲近吗？宝儿爷嘛，啊，太太，宝儿爷对她并不什么，只是……先生，你今日说话怎么吞吞吐吐？太太，先生，我把宝玉交给你，把你当成我的亲女儿一般，将来你是要配接宝玉的。太太，你要劝宝玉读书，求取功名，哎，不能让静雯他们勾引宝玉，无了前程。太太，宝儿爷平日与静雯、房管、四儿三人结亲些，细小惯了，他们谁不知道自己是奴婢了？四儿他怎么样？他说与宝玉是同生日的，谁是夫妻？放过你，他常常叫二爷谈唱戏文，要什么二爷就赏他什么。这个戏子，那静雯呢？静雯嘛，你说呀？他昨天撕了2把宝刷，是2把宝刷。对二爷笑。什么？不，是二爷对他笑的。又是一个妖精。妾身也是担心二爷的前程啊。我明日就撵他出去。太太，老太太是喜欢静雯的。我知道，你走吧。哎，是。哎，飞啦，飞啦！哎，放了回去了。哎，什么时候我们姐妹3人也是在美人这一旁离开大观园，生的生，死的死，谁也不知道谁。我是不愿意去的。总局要散的嘛。哟，邢姐姐，这一回你可真的了林姑娘了。太太，好一个美人儿，你就是静雯吗？是的，太太。天天花枝招展，这些光样子接谁看？你管的事当我不知道，我且放着你。现在问你，宝玉的病可好些了？韦太太，我不让我宝儿爷去，好歹我不知道。宝儿爷的病是好些了，刚才话。谁叫你插嘴？我只问静雯。太太一问起身，谁你去？这就该当罪。你难道是死人？要你做什么？太太，老太太。
宝玉是我的造化了。既然你是老太太接宝玉的，明儿我为了老太太再念你，还站在这里做什么？我可看不上这副老样子。是。总有一天，我要整治整治这怡红院。有人暗杀我哩。是啊，静雯姐姐，太太为什么都冲着你来呢？静雯姐姐，你别难过，我们做奴婢的全上上马的。奴婢，奴婢也不能从早到晚提着心过啥子呀？美人针，你们看，美人针飘远了。同我商量过，问我哪里知道你？哎呦呦，本爷生就得罪你啦！你今朝哪来这么大的火气呀？谁敢接你发脾气了？府中上上下下，谁不知道你是大爷大的呢？好妹妹，别说了，谁说是我的不是吧？你有没有在太太面前说过我的不是？太太既然叫我接人做丫鬟的班头，我子孙都要管的呀。你要知道，老太太是喜欢我的。你呀，什么都不懂。老太太只不过是深深敬望着罢了。你真聪明啊！你要知道，宝二爷也是喜欢我的。我真相信了，天下的聪明人原都是糊涂人。我与宝二爷的那份情谊，你是永远也不会知道的。什么情谊？我能告诉你吗？我已经是二爷的孙了。什么情谊？是儿，哎，先生姐姐，知道二爷上哪里去了？啊，二爷在了商馆去了。哎呀，老
老爷是明天旁考功课，他如何应付得了你？哎，一定是到包姑娘那里去了，你快去找找吧。官了，二爷，你上哪里去了你？可林妹妹去了。老爷回来谁要盘问你的功课，还不去问些问些？我知道的。哎，不用花来石头，今晚又浇过水了。换着几双银币吹，细量恰子真迷上。二爷，你不要整天花呀月呀的，还是去问些功课吧。你知道，这是苏东坡的诗句呢。老爷不问你师傅，考的是诗书无尽。什么精不精？无非叫我去沽名钓鱼罢了。哎呀，去吧，去吧。啊，谁哟？快点上灯，二爷要读书了。哎，好好好，二爷要读书了。齐眉春郎最是表哥的心意。表哥，快走，快！老天实在谁为奴？老年前黄土埋爹娘，上无兄长下无妹，孤雁单飞
请问，请问，哎，你怎么哭了？谁欺负你了？好端端的哭什么呢？哎，请问，明天老爷不来问我公公，哎，我哪里能陪得上你？好姐姐，你给我出个主意，好不好？哎呦，我不是指40里的林姑娘，又不是浑身丹儿的严先生，能有什么好主意嘞？大娘，你又出来了，同奴婢们说说笑笑，欺负我了功课。请问你也不劝劝二爷？是啊，我原是个糊涂人，哪里配合我说话？袭人姐姐，我明日背不出那么多的书来，就请问想个办法，让老爷免了断考，哎，不就好了吗？在哪里死的你？老爷为人3年，为到府中，一个断考一番，是好是歹，也让老爷心里有个数啊。哎呀，去吧。八爷，我这个人啊，有个脾气，人家又不叫我说，我偏偏的要说。哎，这是个好天气啊！八爷，快来！来呀，请问死不得的你？八爷，你去。请问你站在这里做什么？我叫二爷去呀去啦。去呀！哎，这么长功夫，你不是说上夜守门的，把你吓到了，你倒像没事一样。这个跪下，跪下！薛成呐，是你一个人接的？是奴才一个人接。省长了没有？不管省长。再不整的，直接动手下去。哼，宋太太。金文姐姐，金文姐姐。昨日里晚上先归好，今日恰比文墨完尽。
听话，我可要打死你！子孙，八爷在此，谁敢放肆？奇怪奇怪，你们这些女人，自家了卵子就染上了乱人的气味，就这等人长起来，比乱人更可死了。哎呀，八爷，你这些话，当心太太知道啊！太太到，把他带走！司机妹妹，八爷，八爷，太太到。为什么一个个生了天仙般的女儿都有乱发的心思呢？宝娘，人活世上真正的美趣。刚刚高兴了一回，又来了烦恼。今天竟然两个人是要出去呢？二爷。你的心真的这么
公鸡要配儿郎，千字劝，万字劝，只劝你且做判断上书上，那书中富贵花花真诚配，那书中亲过教化一栏杆。你是鹦鹉叫啥子儿怪，怪不得上上下下把你删，你要我真的是做骆驼，倒不是兴隆菩萨的背也烦啊。是了，我还说林妹妹玩去，林妹妹从不说这种文章话。等一等，小红，哎呀，哈咋了？前来这套乱子，大儿姨喜欢喊老金这孩妹。也拿空出去来。你就令姑娘送去吧。快去吧。小生姑娘在家吗？崔妈妈来了，我离手吧。大姐崔妈妈，哎呦，这姑娘真有出息，你去玩吧。崔妈妈，这些进我哈咋？哦，哎，快去。崔妈妈，你这是？太太吩咐，今天不要放丫头出去。太太要来选我，要整治这怡红院。我醉了啊，宋妈妈，崔妈妈慢去。哦，真的心乱意烦，怎那太太真是一红哟，平日里常见太太送银信，今日里就得露点霜。你之后三要谁吧？后生要顾北门关，为生难做亏心事，只觉得心虚亏三真哦。先生姐姐，先生姐姐，是啊，刚才圆圆姐姐送来一篮橘子，这是来接你的。是啊，你就多吃几个吧。顶喜欢吃橘子。那你就留着吃吧。你留着吃吧。你怎么啦？是不是他要整死我们了？
年纪，真你做什么啊？啊，那我上青衣姐姐那里去送几个橘子接她。是啊。回来，怎么了？你今天不要去了，明天再去吧。小生姐姐，一定是他才要撵我出去了。我可没说什么，没做什么。小生姐姐，你要听我说的好话呀！姐姐不答应，惹不起嘞。你们怎么了？哎呀，没什么。你怎么回来了？哦，不好了，空气球烧了个洞。空气球烧了个洞。老太太、太太桑，明天一定要穿这件衣服去姐姐家里。哎呀，好像是好心子说的，这可怎么好呢？是啊，要是被老爷太太知道，还遇上不了一顿饭子。你看，你这才有生活来了。哦，快点找林姐姐，我许她一办法。哎，这怎么治的？请问病成这样子，怎么叫她做我呢？这怎么好呢？哇，林姐姐，拿来我看看。进门，请问，不用你唠唠叨叨，我自己知道。这是空气净线质地，丝巾也用空气净线，就像嘎线一样嘎密了，只怕碗可以闻过去。空气净线延伸于只有这接线是6年，还有3年。快去找来，快去呀！大家快去找找吧，我去拿出工来。请问，进我补吧？不用，这里有阳光，也暖和。请问，也让我看看无用花，明年或许开不了这许多了。请问，快去问你咋嘞？请问，请问，请问，空气性。千千声，夜后。
进吧，进来，进来，进来。悄悄地。好妹妹，我为什么也不你这般好生你？我也不为你这样做人呢。你呀，你要是本本实实的做人，该有多好啊！我什么地方不本事了呢？一个人本上不本上，是要做见别人看的呀。这么说来，人有两个本质，一个是接别人看的，一个是累积自己的。两个本质，不就是不本事了吗？你呀，你就吃亏随着嘴上。啊哈，叫真的呀，叫真的呀！进来，姐姐，进来，姐姐，这里。进来，进来，快扶着我去。八戒母亲。宝玉，我妈妈，你也陪宝玉到书房歇歇去。母亲，母亲，宝玉，走吧。都到这里了吗？外少一个进门。好大的家子，我来了也不出来迎接。韦太太，今晚刚吃了一汤茶，正在穿衣呢，叫他快出来。八戒母亲。宝玉，我妈妈，你也陪宝玉到书房歇歇去。母亲，母亲，宝玉，走吧。都到这里了吗？外少一个进门。好大的家子，我来了也不出来迎接。韦太太，今晚刚吃了一汤茶，正在穿衣呢，叫他快出来。是。好一般气息，
父保佑这家道，多过家父家妈年。太太，那吴丽君起来了没有？太太，请问他几累了？你等以为我不常来容院，觉得院就无法无天。那一件事我不知道。小呢？太太，你不是宝鸟，平时早安老实。提升你到和奶奶那里过活，你的岳文杰也真了。多谢太太。去吧。世成姐姐，千万别跑老人家，宝儿爷先夸好老金妹。知道了，快去吧。多谢水妈妈。哪一个等保就等省着点，出来。是啊，出来。哭什么？这栋宝鸟配夫妻，陈小鬼大无脸皮，快快还他家人来，人马一声出去。身上那是什么东西？这是向书记陈毅姐姐的。拿出去！先生姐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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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放过你！把你的账号拿来。难道我一个宝鸟，就白白的被你们勾为了不成？你看，女司仪哪里来的？宝里上的。此生戏子更是要紧，平时单唱，吟诗言调，雕塑宝鸟无所不为。并不管雕塑什么。你以为我讲谁？换他的姑娘来，上他外头配神。把账还我！还我！拿出去！原来是他的眼红，是他把那个狐狸精掏出来！是。
不要看看我的所长啊？当然要看的，件件东西十来里，桩桩事情讲清爽。哪来？让他自己说。证明了。那年前2岁空空见父妹，如今是临川孤身走在边，曾受到王府后门怒言归，到头来身上配发人平人，落在围路离乡。永远再不平一家奴婢千愁恨。这妈妈，我说了，你拿张最好说。轻轻打开了梨木痕，只见那从包文湖光闪映。去一枚望同情，哪里来的？月里藏我饮清晨，曾得同情李云丁，才女也为曾美人。你看到了吗？都看到了吗？我是太王三金书，太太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个没事是有什么好说的？观音鸟巢吊子人，手头保养三无余，到了晚间定是雨。你看，这个字，这8个字长得深，其中究竟啥原因？说。想那人，他也对我18岁，太太真是其中情。太太要问这把三国字嘛，哪里来的？大一点。那是宝鸟是得病，谁把宝山杀了人？这把绳子谁是破的？请问是破的这几把？ 2把。
你那一把宝石是多少银子嘛？没有多少银子。大不客气，我买你这个丫头也抵不上这一把孙子。嘿嘿。千山那八山这千金，难敌二爷金玉山。我是八山二爷小，夜宵等街月月明。气死我了！总算是师父千把万把算，儿子太太何须问？怎么？你倒变得有力量？太太，在场的不止我一个人，我是宝帅，先生姐姐比我晓得还想呢。先生姐姐，你是个大言大德之人，要不是你为我作证，太太怎能相信？太太，这件事情原应该是怪在我的，不关你的事。哎，包你来送你什么东西？许许多多，一件件撕来，拿出来。只可惜，看不见面无影。什么东西？太平间送我句句赞叹声。你看我表里事业无奸诈，看我是你从心也刚强心，太太啥要强迫问，只恐是33以难收情。表演情况不要紧，只因包肉是无根。
你上来扶我，不怕太太见怪。我是来赎罪的。你也知道时机与材料，早知今生，何必当初呢？我当初只不过是嫉妒你，你这朵花开得太鲜艳了。我今晚率领教练，这几多儿子好杀神呐！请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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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嘘！哎呀，请吧，请吧，请吧，请请，请吧，请。
娘，今晚我知道见不到你了，不成空行莲相苦，花永凋。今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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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朋友，你来得正好，且把那茶倒杯问我喝。看了半天，连半个声音都没有。徐市长，哪里能比得上我们的茶呢？快拿来！静儿，静儿，你有什么事的？舱内有人，快告诉我。为什么可以说给你？静儿。
思绪心酸到自己。老牛生子贵重恨，要也闺女曾为凭。你可比送发高洁冰雪中，你可比他连成水多算成。愿子愿你平于生活，为方圆相依相伴，不离两分。人间观他自己少，此生巧红你巧情宝妞，你今日一来，我就是死了，也不枉担了许你。请问宝妞，请问妹妹，好妹妹，你来做什么？你来的，骗我来不得吗？是啊，我早就说过，这里是你们来的地方。好妹妹，你安心的养病吧，这是你的衣服放在炕上，这是园中姐妹采的钱，放着一衣吃一吧。待病好了，叫宝二爷到老太太跟前聚聚，接你回去。现在，你今天说的是实话了。谁人知我吃人的难处？一个丫头要活得体面一点，多不容易。家中父母、家坊邻居，眼睁睁地盯着我，为挣得体面而死，我只好。好妹妹，我的心也是欲哭难言啊。好姐姐，你今天能交出这份心，我今晚再也不愿见见你。若是你回到园中，我一定像亲姐姐一般扶着你。你歇着吧。奇怪，我们平常私下说的话、做的事，他怎么知道得一清二楚？你们又挖成这一封，这不就急了？兴许你一时高兴，就不管一人没人，只管的失了。人人的不是，他
知道，但挑不出你袭人的来。真是你，太太怎么为忘了？像是为于别的事，等完了再发放我，也比可知啊。你放心，你是出了名的人，太太怎能杀得你呢？姐们，老爷还包爷你。知道了。景儿姐姐，你康熙了吗？景然，你安心的养病吧。快出去，去包你穿上。哎。我哪里去问？是你，对吧？静雯姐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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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静雯姐姐。静雯姐姐，放官来了，放官快你来了。静雯姐姐，在家里，是啊你，求求他一个人了，你们还记得到心里。美人着你，云飘飘，风轻吹。我要是不说，姐姐，这里自卷起。
下雪了，一切都安静了。宝儿，进屋吧，外面好冷啊！好冷啊！什么花都没有了，只有这满天的雪花飘啊飘啊。进屋吧。婷儿，哎，这儿也跑着。哎，千万别跑了，儿子，宝二爷喜欢他老舅妹。明天把矮矮的一片，又该被老太太